一幅充满魔幻色彩的拼图，一个古老而又神秘的传说。山猫和吉米，古力和辛克，一对好伙伴，两个捣蛋鬼，为了收集拼图，实现最终愿望而你争我夺，魔幻拼图，精彩不停步。每一次呼吸都是幸福，幸福的享受。每一缕阳光都是温馨，温馨的祝福。世界因我们而精彩。我们为世界骄傲。山猫和吉米，大手拉小手，传递关爱与真爱，温暖世界每一个角落，每一个角落。出走的菠萝。我还是第一次看到这么大的菠萝呢，好奇怪哟！它在吐棉花糖哎！哦，是的。我有棉花糖吃喽！我也要！哇，多大的菠萝啊！棉花糖我也要！棉花糖是好吃。好吃啊！你们两个馋鬼！哎呀，我要蓝色的。小家伙，你也喜欢吃棉花糖啊？他们怎么不跟大菠萝玩喽？我们去跟大菠萝玩。哇，这么多棉花糖！山猫、虎虎，我们一起吃吧。好的呀。大菠萝是从哪里来的呀？这里。哇！库里快看，大菠萝！哇哦，这就是大家说的那只会做棉花糖的大菠萝。库里辛克，你们也是来找大菠萝玩的吗？对，才不是呢。不对，我们是来带大菠萝回家的。原来大菠萝是你们的。是啊，他不太听话，总是喜欢到处乱跑。就是。
这只大菠萝真是不听话。大菠萝怎么不肯跟你们走啊？古里辛克，你们骗人的吧？大菠萝真的是你们的吗？菠萝说他不跟你们走。瞎说，菠萝明明没有说话。我也听见了，菠萝说你们才不是它的主人。不是，古里，你听见了吗？菠萝的主人怎么会听不懂他说话呢？山魔哥哥，大菠萝的主人到底在哪儿呢？我也不知道。可是大菠萝找到主人，我们就没有棉花糖吃了。啊，我亲爱的哥哥，终于找到你了！这个声音好熟悉啊！哥哥，终于找到你了。那只大菠萝真绝情，连弟弟都不认。哼，看来只能用 B 计划了。喂，留下那只菠萝！不行，他是我的朋友。既然你们不配合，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。原来是古里和辛克那两个坏家伙。哎呀，这下他们该死心了吧？大菠萝，该把你送到哪里去呢？喂，大菠萝，你想起家在什么地方了吗？大菠萝，等等我们！你的脚是铁做的，不要玩水哦。看样子他就像从来没有出来玩过似的。是啊，不过现在太阳都快下山了，你要回家了，不然你家人会担心的。
哦，我忘了，你不会说话。好像是有小菠萝出生了。好像是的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哦。吉米姐姐，小孩子都是从地上长出来的吗？这个也不全是啦。我听说啊，有的小孩是从树上长出来的。小菠萝，你有事吗？哇，小菠萝把拼图送给山猫了。山猫哥哥又得了一块拼图了。